生平时会看美剧吗？最喜欢哪一部？当然会看了，有很多很不错的美剧，例如权力的游戏啊，绝命毒师啊，破产姐妹啊，我是非常喜欢生活大爆炸的，也非常喜欢希尔多这个角色，因为他的挑剔是很真实的，他的洁癖也是非常真实的，因为在生活当中就是会有这样的人，我觉得能做到这一点，其实是通过戏剧做到这一点，我觉得很了不起。春春您好，外星人降临地球，地球搬到外星上去，您觉得哪个更容易些呢？我更看好我们地球人。春春你好，现在很多明星去太空，如果你有这个机会的话，你会去吗？我觉得也许会，因为我是喜欢冒险的。春春你好，如果何炅和汪涵掉到水里，你会先救谁？何老师吧。因为韩哥的福利更大一些。这题是什么？我特别想知道。春春你好，我非常喜欢你的歌，请问你会参加《我是歌手》吗？不知道。但是我也觉得说，其实我怎么讲呢？就是在看第一季的时候，我觉得不太可能。我是觉得不太可能。相反是看了第三季，李健的出现以后，我觉得说这个舞台的可能性更多了。所以我觉得也许，不知道。对。春春你好，现在回望一下你10年前的造型是什么感觉呢？我觉得是。不过我现在看到以前的照片，我会觉得是一种特别青涩的一种回忆。我可能看到那个的时候，看到照片的时候，更多的想的不是造型，而是在于说，哎，那个时候发生了什么什么故事啊之类的。春春，你有没有觉得就是忙了一天特别累的时候，发现自己还没有卸妆，然后觉得是对自己人生最大的考验呢？对于我来讲应该不是，对于我来讲我会把它卸掉再睡觉。面膜不一定每天，但是卸妆和洗脸是肯定的。春春你好，你的爸爸妈妈也会经常从朋友圈里面转发一些保健知识或者说心灵鸡汤那些给你吗？你会怎么应对这种情况呢？随他们发啊。点赞吗？不点。